Hello，大家好 h e 哥 l o 布玛尼哟。本期视频呢是八月份上映的中国电视剧推荐第二部，《原来我很爱你》。这部电视剧的男主角呢是林彦俊，是一名偶像出身、idol 出身。女主角呢是万鹏。故事的大概内容呢，就是大四即将毕业的女主角梦想成为一名广播人，在电台做起了广播助理。 他一直非常喜欢一名神秘的词曲人，叫做易金。当女主角第一眼见到男主角的时候，就对他一见钟情。而随后知道自己一直喜欢的易金就是男主角的时候，对他更是喜欢的无法自拔。可同时，他又发现自己一直喜欢的这个人。 竟然是一个视障者，也就是我们通常意义说的盲人，视力不是很好，看不见东西。那女主角呢，靠着自己的喜欢和耐心，慢慢的一层一层拨开男主角的内心。在整个过程中呢，两个人互相相爱了，但是因为一些现实中的压力和一些误会。 最终不得已分手。故事一转，三年后，女主角呢完成了自己的梦想，正、就、式、是、成为了一名电台主持人。 那这时的男主角呢，也治好了自己的眼睛，他呢也准备担起家庭责任，学习企业管理，接掌爸爸的公司。两个人虽然在三年后走上了不同的道路，但是最终还是因为缘分又走到了一起，最后是一个 happy ending。 这部电视剧的原小说其实就非常的温暖，非常的 healing，非常的治愈。目前看下来的几集呢，感觉剧情还是非常流畅的，虽然节奏可能会有一点点的慢，但是细细品还是挺有意思的。其实很多人对这部电视剧第一感觉就是啊，男主角是一个爱豆出身，可能他的演技就是嗯。 大家所认为的可能很一般，不怎么样，就是一部这样，呃，为了捧红这位 idol 的一部电视剧。但是其实林彦俊在这部电视剧里的表现，我认为还是可圈可点的。这里不得不说，林彦俊在这部电视剧里用的是自己原声，他没有用配音。我们之前也提到过，当演员自身的台词功底和实力不足的时候，往往会选择一些配音演员来完成表演。但是这 这部电视剧中呢，林彦俊使用了自己的声音，我感觉效果还是非常好的。那用自己原声的好处呢，就是更利于情感的表达。那女主角万鹏的演技其实也是一直非常好的，在这部电视剧中，我认为他对林彦俊的演技也是有一定的提高和帮助。这部电视剧虽然制作的成本不是很高，演员呢也没有非常的出名，但是我觉得并不影响这部电视剧整体的质感。 如果呢，你能接受一部恋爱电视剧里面它的这些稍微有一点虐心，有一些嗯悲伤的情节的话，我认为这部电视剧还是值得推荐的。毕竟它整个的故事我感觉到最后都是非常非常治愈的，特别是男主角的这个设定，一个盲人，我认为这个设定可能是作者本身。 特意想要表现男女关系中的一些不可言语的一些误会啊、不理解和一些痛苦和无法沟通的东西。我相信这种设定更能引起大家在观看这部电视剧时产生更多的共鸣，因为爱情中本来很多事情就是我们看不清、摸不透和一些误会存在的。我们当年非常的相爱，因为一些不得已的原因和误会导致了我们的分手，但是最后呢？ 我才发现，原来我很爱你，大概就是这部电视剧想要表达的内容吧。如果你喜欢浪漫爱情片的话，这部电视剧也是值得一看的，推荐推荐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在评论下方和我们进行互动留言。最后的最后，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，就是苦多瓜出啊哟，哒哩咪哒，卡姆桑咪哒牛。